五言律诗十五，终南别业，王维。终岁完浩道，晚家南山陲。新来每独来，盛世空自知。行到水穷处，坐看云起时。偶然值林叟，谈笑无还期。终岁完浩道，中年以后我晚喜在府里。晚家南山陲，晚年便隐居在终南山的边上。新来每独来，心至来时就独来独往，盛世空自知。故中的快意只有自己才能知道。行到水穷处，我走到水源的尽头，坐看云起时，坐下来看云雾升起。谈笑无还期，偶尔也会碰到住在山林中的老头儿，谈笑得开心起来，便忘了回家。